然会提高肺癌的风险呢。哈，厨房清洁用错清洁剂，小心健康被洗掉哦。好的，这是小苏打粉，这是白醋，这都是这个厨房里面常见的这个用品哦，也是婆婆妈妈们非常喜爱的打扫神器。我现在把它加在一起，看会怎么样哦。先加小苏打粉，再加白醋，哇哦，你看起泡了。很多婆婆妈妈拿这来打扫都非常好用哦。的确，我们在厨房里面想用天然的，像小苏打粉或者是白醋的话，是可以带走很多的脏污。但是切记不要把这个东西带到我们的水管里面去，因为它的发泡的一个状况之下，有可能会损坏到您的水管的一个问题。就要用家用的，不要用到工业用的白醋或工业用的苏打粉，这样子反而会出现更大的化学反应哦。哦，原来如此。欢迎收看《健康零距离》，欢迎我们今天的健康救星。欢迎我们今天的健康大来宾，厨房清洁秘籍大公开，脏污油腻不再来。自由姐呢，她真的也是我们的那个演艺圈的清洁达没错人啊。大家就是在想说，我们这个节目已经做过了好几集关于这个清洁用品的介绍了，好，清洁的方式的介绍。今天呢，我们要讲的更细一点，从这个用品的选择，包括清洁剂，包括你清洁的刷具等等，这些通通都有很多小细节哦。对，这个罗马不是一天造成，自由姐一定也有曾经蠢过吧？我都是在错误当中学经验，有吧有吧？哇，很多，好险好险！请问一下，厨房花你很久的时间打扫吗？因为有很多的细节。油腻呀，油垢啊。我真心讲，厨房没有花我很多时间呢。那你平常怎么整理的？我的整理就是刚一煮完，趁热的时候，就是随手该擦的2条抹布就把它擦干净了。啊，对，趁热的时候，趁热的时候，所以你锅子也是马上热的，然后马上去洗哦。不粘锅，你要看什么锅？不锈钢锅你就是马上洗是 OK 的，不粘锅你就是摆着让它凉。但是我说的厨房是琉璃台哦，然后瓦斯炉哦，就是你在趁热的时候，你就要有一条抹布就开始把它擦干了，因为热的时候你是不需要清洁剂的。它已经融化的这些油啊，那你趁这个时候，你就赶快把它擦干净，然后呢，墙壁顺手把它擦完，连抽油烟机都外表都要把它擦干净哦。所以连那个瓦斯炉的开关哦，你都要用抹布把它擦干净。所以我的厨房每次煮完饭，它都是干干净净的啊。哦，趁热的时候擦这件事情没有想过。趁热的时候油擦得掉吗？当然啊。热的时候油是最好的，所以你就算是热的时候，你也不会那个抹布上面喷一点清洁剂再去擦。不用，那你就毒死自己了啊，因为你的热清洁剂就碰到热，你不就是刚好你吸吗？我不需要自杀啊，我只让它干净啊。好像是哎。其实热呢是最好的清洁方法啦，所以呢，我其实跟之佑一样，我们就是随手就把它擦干净。那有时候呢，冷的时候我就其实会用一个喷雾器，就是高压的，它会喷出热水，然后呢就把这个顺便洗一下。喷雾器，对，喷出热水，对，高压的，这个是一般人可以取得的东西吗？我们家里有这种东西吗？还是实验室的东西？没有，那个很便宜，我记得是在1000块之内，因为我的已经用好多年了。然后呢，其实我会在这个煮完饭的时候，那吸油烟机我就用高压蒸汽把它喷一喷。然后呢，它其实你就会发现有些油就会滴到那个集油盒，然后呢你就把它倒掉就好。所以我的吸油烟机其实也用10几年，但是你用手摸它都没有任何的油脂。好厉害哦！但是听起来你们的清洁工具好像非常的单纯哎。是，好，那但是为什么要讲工具呢？因为今天制作单位说，那要考我们，就是到底我们平常都用什么样的这个清洁用具，我们来选一下，然后给现场的专家来评断我们选的对不对。好，既然这个就是老师讲的那个高压的那个喷雾剂吗？那我先选它好了，这样子老师一定会觉得我很棒。哇，这看起来真的是很厉害，有使用痕迹。我跟你讲，我最爱就是厨房纸巾。好了，我真的从来没有用过这个东西，我不能选它，因为他等一下问我怎么用。好，抹布万能，好不好？我会用这个科技海绵，我会用科技海绵，我觉得科技海绵挺好用。这个是从我家拿来的，那不可能是马桶刷吧？奶瓶刷，马桶刷，这马桶刷吧？有这么小的马桶刷吗？有这么大奶瓶刷吗？好，那这给我好了。我觉得
好，那请问一下专家们，我们这几道是不是选的还不错呢？好，我们先来让自由姐来评论一下。抹布跟菜瓜布真的是一个好东西。那科技海绵其实对抽油烟机是还可以，但我不会把它拿来洗碗盘。对对对，科技海绵不是就是要来洗茶垢跟咖啡渍最油的东西吗？不是，它就是会把一些色素洗掉，所以它才会变成科技海绵，然后越洗越小啊。我还有朋友拿科技海绵去擦他的瓷牙，擦什么？他就是瓷牙牙齿，然后他就说，科技海绵很能够那个清那个茶渍，然后他就把它撕得很小，然后呢把它擦了之后呢，他也知道这个有毒，所以呢他就把它漱口漱掉，他说这样没有问题，万无一失。那很漂亮吗？他擦完之后？我是觉得很白，一直维持很白。哇！但是我就隐隐约约觉得好像哪里怪怪的。但是呢，制作单位真的很厉害，因为呢，你看我们这样讲一讲，他既然上网立刻就查出来了正确的这个新闻。他说科技海绵呢，遇热就会沾油，而且容易释出致癌物质。他说里面的这个合成物质是3聚氰胺，也就是我们所谓的美奈醚。那这东西只要遇热，发泡制成的，它遇油遇热的话，就会产生有毒跟致癌物质哦。对，因为它曾经很红过，所以应该现在呢，家家户户，我不知道家家户户啦，但是至少我认识的很多主妇都觉得它非常的好用，因为它只要沾水，然后你不需要有任何的清洁剂，你可以把什么就是成年的污渍、水渍什么通通都刷走。擦鞋子也超好用的。对，擦鞋子也非常的好用，而且说那个油污什么都可以弄走。但是错误的使用，没错，就像是我刚刚同学那样子，可能就会有致癌物质。为什么呢？因为毕竟它的成分的部分碰到的热或者碰到油的时候，它就会溶解一些部分的成分出来。那就我们最怕的就是让你溶解在上面的时候，你又没有把它冲干净之后，你又把食物放上去，直接再使用，你就很容易就吃进去了。那个用在牙齿上面是直接吃进去，那就有点可怕一点。对，小齐医师有听过这样子的案例吗？科技海绵你应该有用过。科技海绵我以前很喜欢用，因为它去茶渍真的很好用。在有一阵子很红的时候啊，我妈超级爱。然后有一次我后来看，奇怪它怎么越用越小，越用越小，对呀，要消失了。它的那个东西到底跑去哪里了？然后我后来它就化作春泥更护花啊。对，它其实就是会溶出这种3聚氰胺。那要小心，因为它对于膀胱跟肾脏都是有风险的，那甚至有可能会造成鼻咽癌。所以基本上它是非常不适合擦蔬果，有的人甚至会拿来擦蔬果，还有餐盘之类的，都是不适合的，因为它本身就是一个毒化物啦，所以你累积越多，它的风险就一定是越高的，因为它已经是公定的，它就是一个致癌物品。刚刚你讲那个3聚氰胺，应该台湾人都非常的有印象，因为我们过去光是做新闻就做了好几个月。但是到底3聚氰胺它毒在哪里？我们赶快唤起大家的回忆。太老师，这个3聚氰胺呢，其实是从中国大陆他们在奶粉里面呢，会让它的蛋白质能够上升，所以它加了这个3聚氰胺。结果那时候呢，造成小孩子很多人的这个肾脏结石、肾脏的衰竭。所以呢，那个时候就发现呢，10年来有29万的婴幼儿都受到了毒奶粉的影响。哇，那这个真的很严重。因为呢，其实我认识蛮多人家里，我身边的啦，他们用科技海绵去洗那个玻璃杯，就是那个喝酒的玻璃杯啊什么的，他说哇，那个水渍都没有，然后那个咖啡杯、马克杯都亮晶晶的，而且还不会破坏，有一些会有镀金的东西，它就是也不会破坏表面。那科技海绵这个东西要怎么用才是比较安全、比较好的？其实科技海绵绝对不要进厨房。像科技海绵我会拿来洗浴室、洗马桶，但是我是不会放到厨房去的。那我们手上的这些像抹布啊跟菜瓜布一定家家户户必备，但是我也想要帮我身边的人发问一下，就是到底这是有需要换的吗？如果我每次都求嘞，把它就是我每次用都把它求得很干净，每天都这样求嘞，它不就长保如新吗 ？No， 因为你要知道毛巾它是有纤维的，其实你的毛巾如果你不太干的时候，其实你就要换的，因为它的纤维已经被你洗掉。原来是这样，你太认真洗它，它也是被你洗掉了，纤维被你洗掉了。可是你不洗它，它又会很脏。对，所以像我们家的抹布，我都是买一大包的，我大概2-3个礼拜我就会换，而且我一定买白色的抹布。2-3个礼拜非常的频繁呢。对，因为我们家开火，每天都有开火嘛。那我有时候2-3天我就会消毒它，我就会把它泡一点点漂白水。第一你要消毒，然后抹布也比较不会有异味，所以我都用白抹布。它只要有一点微黄或者洗不干净，我一定把它替换掉。就是你去擦地板了，
或去擦一些窗户，我就不会用在厨房上。至少你看得到它脏了。对，哇哦。哦，不然可是有一些就是 cam day， 他们就会想说要破了再换。什么？我以前阿嬷家都是破了，完了之后你洗它还熊熊，有没有？然后呢，抹布到2、3条挤在一起，然后拧干，然后才去擦桌。你去看那个桌子擦上来，都是油的，都是那个水，然后黏黏的，然后更臭。那种抹布你真的把它丢掉吧，吓死人！那个就是脏再加脏而已。哦，会臭就是有霉菌在上面这样。没错，我觉得有一个观念啊，我们用抹布去擦东西，就是把脏东西从这个面转到这个面上面来，这个部分才会变干净嘛，因为把脏东西移到你的抹布上面了。那所以你抹布永远都自己用清水，下面是永远清不干净的。哦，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它如果出现味道或者是霉斑，或者是有颜色的变化，所以自由姐用白色就很容易去察觉到，有些人用深色的，你完全察觉不到那个颜色改变。对，他就不想看。对，但是有些深色会变白色的，那就很特别了。那闻到味道。对，那这就要很注意了哈。怎么说到变色了，你就要特别去注意一下。只要有任何这些所谓的颜色、味道出现的话，就是丢掉，不要再去省这个部分。但是如果你真的要把它清洁干净的话，真的就是用漂白水的部分去做，但是不是用高浓度的漂白水，漂白水要稀释。所以1:100的一个部分是足够去做一个消毒的动作，但是要注意哦，不能泡太久。泡太久的话，纤维会溶解掉，化掉吗？会化掉哦，它真的会化掉哦，就会破掉。会破掉。所以泡多久？大概泡个5到10分钟左右就好了。不要泡太久，不要放着就忘记了，然后回来之后它会真的会化掉，变成粥这样子，变成收啊。那刚刚说晾干啊，那是要就有些人会就是放着，然后让它阴干，那有些人是把它吊起来。没有，对我来讲一定要吊起来。我觉得你通风，那你把它闷着，你另外一边不就是更脏吗？会有潮湿味，会潮湿，而且会真的会长霉耶。对，我会拿到后阳台去晒，更狠，还要加日光，它还吊起来打，真的哇。对，因为你有时候在厨房，它没有那么多的这个日光照到哈，所以我就会挂在后阳台，因为我们的厨房后面几乎都是阳台。哦，那为什么霉菌要来避？据说这个小齐医师，你觉得很恐怖？通常这个抹布啊，还有那个菜瓜布，它越厚的话，它吸了水之后，它就越难干。所以在潮湿的环境里，其实就很容易滋生这个霉菌的部分。我这整间有遇过一个小朋友，他就是一直在气喘，然后对一直慢性的咳嗽，然后过敏性的一些皮肤炎的状况非常的严重。那我们就帮他验了过敏源，就发现是霉菌。然后我就跟妈妈说啊，你要避免霉菌，家里面可能有这些环境，让它就比较好的比较慢一点点。他说不可能，我沙发每个礼拜都真的拿去清洗。天啊，那已经很母爱爆棚了。家里面没有沙发真的很难清，没有地毯，然后也没有什么绒毛娃娃，这些都没有。他就是讲了他家里每一个角落。我说那你回家看看厨房好了。就他下次来跟我讲，真的他们的那个菜瓜布抹布。从搬进去都没有换过，大概3年，哇！所以他把它换掉。对，所以真的揪出来就是厨房。哇，怎么擦都是霉菌呢，真的，真的，好可怕哦。他会把沙发每个礼拜这样子拿起来洗，但是他不会换他的抹布，这也真的奇葩哎，哇，很特别。对，所以其实霉菌，对很多人忘记换菜瓜布，真的。没错没错，其实那个菜瓜布很多人都会洗到它如果碎掉或破掉才会去换，不行，你也是很快就会换。只要有一点点裂痕，它就会累积一点点细菌在里面，并且有霉菌。细菌的部分最常见就是金黄色葡萄球菌，是我们手部最常见的，所以就很容易造成食物中毒。哇！对，所以其实只要菜瓜布有破损，或是你看到一点点霉菌，有的人会把它就是强对的，会把它剪掉，划脱掉。no， 那个菌丝已经深入了 ，OK， 把它丢掉好。就有点像马铃薯一样，它发芽就是全部整个。其实没多少钱啊，菜瓜布一个。那刚刚那个小技师又讲到一个重点，他说这个菜瓜布如果越厚的话，它越难干，对不对？所以难不成菜瓜布也有挑选的每讲厚的比较不要用吗？因为我看到我们家真的从小他们是会把它这样子剖半。或者是把它切小。你们家哦？哎呀，这么省哦？那我们家 cam day。哎呦，对啊，
对，其实这个菜瓜布我都会选择比较薄的。然后呢，我会注意到有一个，像有时候一些传统菜瓜布的话，其实那个食物残渣是会附着在上面的。你洗碗之后，它就附着在上面。所以我现在基本上都是喜欢用那种洗碗布，它就是一整片的，然后呢不会有残渣卡在里面的。那过去曾经有人发现像这种海绵它那个海绵的那个地方是为了起泡了然后那个刷子是为了让你刷的，然后但他们发现这上面附着的细菌比马桶脏数10倍啊！对对对，所以一定要记得这个。尤其那个霉斑有时候你不要看它真的长霉了，它上面有一点一点黑黑的，那就是霉斑了，你就不要再用了。当自己的按摩师，这边酸，那边痛，免烦恼，医生的撇步报你知。好，那我们今天介绍一个过敏性鼻炎还有鼻窦炎的一个很好的按摩方法。我们知道台湾里面呢，大概3个人到5个人里面就有一个过敏性鼻炎，甚至到鼻窦炎。没错。对，每次天气一变就打喷嚏、流鼻水。其实我自己也有。那我自己吃了中药针灸以后呢，我现在其实是完全都没有事情的。所以今天要教大家一个很好的按摩的穴位。那我们先看这边呢，2个眉毛中间这个地方叫做印堂穴，然后印堂穴下来呢，凹陷的地方这个叫做3根。所以这里印堂到3根。那我们按摩的时候，你要用一个按摩油在这个地方用一个按摩油在这个地方记得这样子由上到下，上到下，这样子。早中晚呢各50下，这是第一个。那这边呢还可以，这边治疗鼻中隔的发炎，还有过敏性鼻炎的一个很重要的从印堂到3根，其实它还是预防干眼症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效果特别我们看电脑看久了以后，眼睛会干涩。对。那我们按摩这个地方的时候呢，泪液就会慢慢分泌出来，然后鼻子就会通畅，然后你的眼睛的红肿就会消失。所以这是一个印堂到3根的一个很好的按摩穴。那这个按摩方法呢，还可以消除到你这边的皱纹，还有这边的川字纹。所以大家一定要每天去按摩，早中晚各50下，这样子印堂到3根。第二个就是这边的鼻子旁边有2个法令纹的这个凹窝的地方，这个叫迎香穴。迎香穴到这个鼻翼的地方叫上迎香，然后鼻子的里面叫做内迎香。那如果下鼻甲肥厚，我们就要从这个地方，从迎香到上迎香到内迎香。那你记得也要用一点点乳液或是按摩油。如果你有鼻塞的病人，你反而要用薄荷。你发现你用薄荷在这边按摩以后呢，你的鼻子马上就会通畅。所以这个叫迎香到上迎香到内迎香。那这个早中晚其实都可以各按摩5下。其实我今天一边吃早餐的时候，一边就在按摩这个地方。所以我到现在目前过敏性鼻炎一直都安然无恙。大家一定要在家里面试试看哦，一起改善过敏体质吧。好，那我们知道了，在厨房里面最常出现的这个海绵跟抹布啦，还这个要大概2-3个礼拜换一次，这是最严格的。那这个厨房纸巾总不会有什么样的那个问题了吧？配包吧？对啊，它不就是脏了就丢吗？没有，纸巾其实很好用的。其实我都会把厨房纸巾稍微沾点水放在那个抽油烟机的那个油槽里面。对。然后它如果那个滴油下来，我就整个纸巾就这样把它丢掉。然后就撕一张厨房纸巾，趁它油的时候把那个油槽擦干，油槽就不会沾满那个油垢。对，它就不会你越沾越厚，越沾越厚，而且你整坨油你也很难倒嘛。对，你不要整个油槽拿去水洗，你会整个水槽都会更油。对，也要更油，那是最笨的事情。哇，我都这样子过年的时候。我们家婆婆也很厉害，就是我也是结婚之后跟她学，她也是很会做家事。她就是会用这种厨房纸巾，把我们那种很油的那个盘底，她会先把它整个擦一圈，不会把它那个直接放到水槽。她说这样子水管很容易阻塞。对，然后她就会把所有的油啊，我觉得她擦完之后几乎就感觉不太需要洗的那一种。那个是其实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很多人的那个错误观念，就油的就往地下那个水道去倒，其实那很容易招脏啦，而且呢也很容易凝固，所以呢，其实要先把油擦掉之后，
然后再去洗它，这样会干净很多。真的就是这样子弄了之后，然后再泡泡水，哇，那个洗洁精用一点点，然后就很容易事半功倍。对，那我想问各位清洁达人，你们在清洁的时候，你们会戴手套吗？我不会戴手套，因为我戴手套我不会做事。是会感觉不到它的清洁的程度，对，那种不溜感，我就没有习惯戴手套啦。对对。那谭老师哎，我要看是什么清洁剂。如果是漂白水的话，我就会戴手套。那如果说一般就洗碗巾，我就不会戴了。不过说到了这个清洁剂的部分呢，我们现在呢也准备了很多常用的这个厨房的这个清洁剂，我们要来选一下了。来。哦，我其实会选小苏打粉你有用过小苏打粉？哦，我会用小苏打粉，是因为我养猫。我后来因为我的猫有一次尿尿在我的床上。然后我发现那个味道怎么去都去不掉，然后你的床垫又没办法整个拿去洗，你被单可以洗，床垫不行嘛？我就上网查，他就说你拿小苏打粉撒在那个你猫咪尿尿的地方，然后拿牙刷疯狂的刷，好，等它吃进去之后再撒，再刷，这样反复个10几次之后呢，那个猫尿的味道就会少掉很多很多。我这样做真的有效。但是我们今天讲厨房的清洁、厨具的清洁，你也会用这样子来处理吗？不会。所以关于厨具的清洁，你要怎么样？洗碗巾。洗碗巾我会用这个，我们家都是用那种就是酵素的那一种。那小苏打粉也是好像会用的，跟白醋一定要结合在一起使用。好像可以清那个什么锅子，对不对？对，好像是这个样子。我也不知道。哦，那你有想要选的吗？漂白水好了，你可以洗抹布，感觉蛮消毒的。那过碳酸钠。那是什么？可以吃吗？感觉不能吃，感觉会生病哎。那是什么？我不知道，不然你拿，我们等一下问一下。好，问一下好了。那我们算是把所有东西都拿来了。自由姐，你不要笑我们，你知道这个是什么？过碳酸钠。发泡的，它是一个天然比较天然一点的发泡的。那其实你把那些勺子啊、筛子啊、刨刀一起泡一泡。像那个杯子有茶垢泡一泡就好了，它其实是很好用。你就用这个泡吗？对，所以你根本不用刷，你不用那个杯子刷那些的。你说如果有油垢那一些吗？茶垢、咖啡垢，然后呢筛子这些东西是可以的，把它用泡的，其实是蛮好用的。要用实用性的哦，因为这个有实用性跟非实用性。那个洗碗槽的那个滤网呢？可以啊，也可以用那个泡。可以啊，泡一泡。如果有油垢、有脏的，都可以用这个过碳。那泡多久？看你东西的脏，对，看你多脏，用冷水调吗？冷水就可以了啦，你不需要用到热水啦。那小苏打粉是我刚刚误以为小苏打粉是这样用法，小苏打粉是不是也是这样子？也可以，但它就是比较慢一点。哦，所以这个它比较温和，它比较温和啦。哦，所以这两个基本上意思是一样的，是可以用的。过碳酸钠的效果会非常的强。对，那它如果像我自己用很多过碳酸钠，我会直接把那个就是水盆里面加过碳酸钠，然后我会煮沸。然后呢，我会把一些有茶垢的什么，第一次就把它放下去一起煮沸，然后煮沸之后就把这个杯碗瓢瓢都拿出来之后，第二个呢，我就会再把抹布放进去，再给它煮沸，然后煮沸之后又捞起来，然后第三次我就是同样的一锅，再把它煮沸之后就倒下水道。那下水道就会很干净，不会有那些油垢或者是臭味等等，也不会有鹅钠跑出来。那个就是那种什么锅就是锅勺那些，如果用这个你说过碳酸钠，对，好，它去泡了之后，你还要再用那个白水洗一次吗？清水洗？对，你就用水冲过就好了，因为它没有什么毒性。哦，没有毒。对，我觉得选择任何的清洁剂一定要符合几个：第一个无毒，第二个环保，第三个就是要有效，因为有的东西没有效，其实用久了也没意义。讲得这么厉害，万一就是去不掉的话，就会很尴尬。真的，因为我们的观众是真的会做实验的哦。真的，这个很常用。那我们直接来试试。好，刚刚到底这个所谓的过碳酸钠要怎么样使用？现在我们直接请老师示范给我们看啦。好，那其实过碳酸钠加到热水里面，它就是烧滚的哦，刚刚才关火的热水。对，那其实我平常呢就是直接用过碳酸钠加冷水去煮沸，然后煮沸的就是煮的时候呢，对，我就会把这个脏污的东西，这个都是脏的，这都超难清的滤网。妈妈们，这种滤网就是最讨厌、最难清的。对，那我第一个呢就会把那些什么杯子啦，或者是那个这些，然后呢就是先泡着，然后呢就是等一下，你就可以发现它很干净，大概几分钟之后，你就把这些泡过的拿起来，
的。哎，老师为什么它持续的变就是变大冒泡？他发现有脏东西是不是？它会起泡的，对。然后它不是因为侦测到脏东西，它就会自己溶解。你看像这个就溶掉蛮多的了，像这个等一下冲一下，你就会知道它很白哈。然后像这个杯子的这个污垢已经浮上来了。节目有没有什么东西想要顺便洗的？要不要顺便拿过来一下？对。然后呢，第二个呢，我们就可以是那个抹布，然后抹布泡完之后，也大概泡个5到10分钟。你看这个脏污的都已经浮在这里了。然后呢，最后呢，我就会把它煮沸，煮沸之后呢，再把它往哪里？就是往下水道倒下去，因为你知道有时候夏天的时候会有一些虫啊等等的，我觉得那是很讨厌的。但是你这样子倒了之后，哎，其实家里不大会有这些小虫出来。那像这个呢，我们就用水冲一下，你就会发现它的脏污其实已经都不见了。这杯子因为很烫，所以我们要很小心，不要去烫脏。但是你看这个已经非常的干净了，都不用刷，杯子上没有完全不用刷。因为网子还有这个最难刷的这个边边，是完全亮晶晶的耶。刚才这个很脏哈，但是你看它现在已经泡过，然后这里是因为它是双层的网，对，所以它已经是很干净的了。我很喜欢用这个泡刨刀，我们刮果皮那些刨刀，它边边非常难洗。还有那个妈妈去戳枪的那个，就像这个对不对？对呀，你看这个刀子边边这个，顺便这样泡啊，一定要滚的时候才能丢进去吗？其实没有哎，像老师是把它弄滚啊。对，那我有时候过年的时候就是把它弄一锅，然后就摆着，隔天早上再起来洗。老师，你泡多久？我其实都只泡个5分钟、10分钟，因为我就是煮一锅，然后就一次就把它解决了。它热的话就效果很快，冷的话它就比较慢。可是老师，你说这一次的用好了之后，然后你还要再煮滚一次才要倒下去，为什么？因为这样才能够让油污去的比较好啊。因为你如果是冷的哈，其实你过去它油污不大容易过去，但是如果你是热的，那其实预热，然后你又有这个过碳酸钠，就有消毒的作用。哇，哎，真的，这个泡一下，这个哇，差很多哎。对，这个边边的地方，对，而且泡出很多脏东西。对，对，拍米啊。对，它那个原本的脏污就，你看这个刨刀的边边洗。刚才好脏，原本有变色，本来是有色的，现在都没有变色了。对，这个一抹就掉，很好用哎。所以我们家很干净，就是这样。还有就是你好不容易洗干净，就不要再掉在那边去卡脏啊。妈妈都习惯掉在外面就黏嘛。对，你就放在柜子里吧。对，或把它收好，你要用再拿出来冲一下。好，不然都会黏塌塌的。我们有谭老师的这个过碳酸钠的实验，真的震惊了所有人。很厉害。还有我们的肌肉姐在旁边的辅助，相信大家应该跟我一样，已经变成家事达人了吧？一定要试试看呢，好强！不过这些清洁剂，大家真的要知道怎么样去使用啦。像大家很流行说，好，小苏打粉可以干嘛？醋可以干嘛？好，那个过碳酸钠可以干嘛？这些其实都是算是比较无毒天然的东西。那也是谭老师他们常常在用，这个可能就稍微可以放心一点。但是有一些是化学比较重的，为什么提醒大家一定要看清楚使用的方式，凭一个感觉乱用，就会出事的哎。像这个新北市树林区就有一名妇人，因为她非常的节俭，所以她这个水管疏通剂呢，她用到剩1/3的时候，想说，哎，那我加个水把它加满，就像我们那种洗澡沐浴乳，对，洗发精给它稀释一下，还可以再用一下。对，她没想到一加呢，哇，化学反应直接就给我喷起来，因为它这个疏通剂里面呢是强碱嘛，它里面有这个氢氧化钠以及这个铝粒，所以这化学反应一炸开之后，哇，碰到水会剧烈的有化学反应。哇，他整个人啊被这个化学药剂喷的全身都是啊，造成这个3%-2%度的全身性的灼伤，哇，很惨。哎，就像是电动车那个烧起来起火也不能碰水一样。对，嘿，陈医师，其实我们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就是说，当你有一个化学的像这样子，不管是强碱或者是强酸的部分，你绝对不能是浓度高的一个状况之下加水。是绝对不可以的。你可以反过来，就是水里面我可以把它倒进去。你如果要做稀释的话，但是绝对不能反过来去做，这样子会导致它突然间产生化学反应，这爆炸的一个状况的一个情形。那这样喷起来的，通常这种化学灼伤
都是2到3度以上，而且它导致的那个永久的疤是很难恢复的。而且万一碰到眼睛啊什么的，超危险对，的。那这超可怕的。那就一定会失明吧？对，会比较有可能会出现这个部分的问题。你们知道吗？其实我以前常觉得说热水很好用，那我们那个洗手台就是碗槽的那个水管是每次都很臭，对，是黏黏的，有时候蟑螂就是从那边就会爬上来，真的对。那我老觉得那边黏黏稠稠的很讨厌嘛，所以我以前做完饭洗完，最后我一定会在水槽弄一锅，然后呢放漂白水。那我想说漂白水，然后它又可以杀菌啊，对啊，然后它可以用水管干净啊，而且漂白水完了之后，我一定会烧一壶很大一壶，我们家有一个很大的水壶，烧热热的水，然后我就会灌那个水管。我很喜欢用烧热水去灌水管，你知道吗？真的耶，因为对啊，灌完你会发现那水管变好干净，而且油也会被溶解。对，然后呢，花园的我就是一桶水就这样到处去灌，你知道吗？但是呢，有一天就是大过年，好像大年初2吧，当我客人正多要煮饭的时候，你知道我整个厨房就淹水了耶！哇！因为我从来就不知道厨房下面的那个是软管，然后软管，那我长期的让它用漂白水的破坏，然后用热水的破坏，然后它那一天就变薄，它就破了，它就溶解了。它大年初2给我溶解，它哪一天不溶解？大年初2溶解，还找不到水电工，大家都放假，哇塞！他就不会看日子。我说真是的，所以而且那个过年我都不用煮了，但还好那过年我就去拜托水电工来帮我接水管，你知道超惨的，所以我从此就被水电工念，不可以用热水冲水管。其实它是大忌耶。真的不行哎！那我回家也好好的跟大家讲一下，分享一下。我们家里有人这么做，而且还说一定要开热水冲个15分钟，然后那个油的才会跟着一起下去，这样不行。哇哦，原来是这样。对，其实酸跟碱都不要用热水去处理它，因为酸跟碱。单纯热水可以吗？单纯热水其实比较没有关系，因为现在的那个软管它其实有那个耐热的温度，但是如果你是这个什么盐酸漂白水，真的后面不要加到热水里面，也不要把热水加进去，这个很危险。那我要出一些关于厨房的难题考自由姐啦。哎呦，我觉得真的很难，烧焦的锅子，大部分都直接丢掉。对。这个刷不干净啊，而且你感觉刷干净，感觉都会有一些那个刮痕，对问题，感觉会有一些残留，或者是你会把它涂层刮掉之后，然后就是它就变成什么有毒的东西会释放，或者很粘锅。可是自由姐她好可怕，她好可怕。不会啊，这其实我上礼拜台风的时候烧焦的，她把它复原了。因为原本有多黑，他后面把它复原到干干净净、亮晶晶。这个如果是左边的状况就丢了吧？不是，你会变成最右边的这种亮晶晶，你怎么会让锅子变成左边的样子？怎么做到的？那因为我那天就想要卤豆干啊，想说台风天在家吃豆干，我还前一天冒着风雨去买了3大盒豆干，还很开心。开火开下去，我又去做事情了，然后我就忘了。我打开它的时候，它里面全部都碳化，黑掉了。对，然后我只能把它倒。就是把能倒掉的倒掉，那其他的它就是粘着的嘛。对，那我就是把它冲冷水，我就把它摆着静置它。泡到晚上，我大概1点多回家的时候，我就看它越看越不爽，我就觉得我不洗它好像对不起爸爸妈妈。但是为什么不丢掉呢？丢掉就好了，姐。为什么不丢掉？原则上是这样，我的逻辑是你烧焦的那个锅子，如果是不粘锅，你就丢了。对。你要懂锅子材质，那这个锅子因为它是316不锈钢，所以它这个锅子它不太会变形，然后它又是不锈钢的，所以它这个烧掉，你只是把它洗干净就好了。那洗干净就考验我们的功力。那怎么洗呢？我就先泡水嘛。那到1点多的时候，你们看我拿金刚刷，所以我说金刚刷是好朋友啊。我就稍微把它刷一下，把那些豆干那些刷掉之后，它还是会卡卡的嘛。对。然后我就用那种比较天然的那种矿石粉。天然的，因为你要天然才不会刮到我的手。其实轻轻刷开来，它是可以刷起来的。刷起来第一次它就是还会有一点黑黑嘛。那我说王老爸你过来看，他说哇，他说可是还不亮。你知道吗？那人很欠杀，就是这样，激不得。我都已经刷成这样，他还要想说亮不亮？真的不亮啊！但我后来还是把它刷到亮。我后面这一次我就用菜瓜布，
我很喜欢那个绿色的菜瓜布，我就用绿色的菜瓜布，你说薄薄的一片的那一种啊？然后就用它再刷一次，就可以马上刷。也是用矿石粉再磨一次。对，早认识你10年，我就这个刷厕所，我厕所有一块这个，因为它对那个缝隙也蛮好刷。对。对，就一点点霉菌的时候，你把它刷，它是很干净。但这应该不能刷马桶吧？马桶会受伤。对你那个陶瓷的，你其实不要太用力啦，你太用力了，它还是会刮伤表面，尤其你瓷砖。你用它还是要很小心。你如果硬刷，你瓷砖会有刮痕，刮痕你就会卡脏。哦，对，你还是要会用的。刚刚我们自由姐讲了，她就说这个锅子啊，好锅子316的这个不锈钢是可以留的，那有一些锅子不能留，是不是？对，如果是不粘锅，你已经烧成这样的时候，那个就不要了，因为它的涂层都已经破坏了，就真的不要了。但是呢，其实我们现在都听到天然的雄厚，没错。可是有一些号称是天然的，可是它是假天然。对不对？我们要怎么样去辨别它是不是真正是天然的清洁剂呢？有方法。没错，我们用火烤来分辨它有没有毒。那这个台北市的这个环保局呢，特别教我们一个方法来分辨，那就是呢，我们可以将我们的清洁剂滴入汤匙之后呢，下面放2个蜡烛，然后并且在我们这个户外像阳台通风处的地方呢，来去火烤它。那等到烧它，对，烧它，这个起火燃烧呢，等到它挥发之后呢，如果经过火烤，这个水分被蒸发掉的话，它这个会留下像盐巴般白色的粉末，没有味道的话，代表它是没有毒的。它是天然的，它是天然的，纯天然的。对，为什么陈医师为什么会这样子？很多的那个清洁物品的时候，它当然是用天然的材质的部分，或者是说它会用石化的这些相关的，是不是可以保存比较久？保存比较久以外，成本也比较低。那因为有机的好的东西，它其实是会坏掉的。对，它不能放太久，但石化的话，我可以放到架子上面3年5年，你再买下来，再来回去家里用，它也是一样维持是原来的样子，所以我可以存放的一个状况。但并不是说这些东西是不合法的使用，只是你要知道你用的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含这个东西。那为什么要讲这个东西呢？原因是因为很多人会拿这个清洁的部分去清洁它的锅子。你刚才自由姐你讲的锅子是清洁里面，对，反过来外面的那一层常常会有酱汁滴在上面啊，东西滴在说后面其实是更黑，所以很多人其实也会用一些清洁的部分去把它想办法把它清洁干净。可是您知道您用的这个清洁的剂，它到底是有石化的，还是它是天然的，又是不一样啊？有些人去冲的时候又没有把它冲干净，又没有把它擦好，所以它很有可能会有残留在上面，所以会出现什么问题呢？当我们如果有这些所谓的清洁剂在外层的时候，你又放上去要去煮的时候，这些东西会起白烟。冒白烟的话，就是它是有毒的，因为我们要食品的东西嘛，接触我们。可是这些清洁的是不照食品的规范去做，所以它们更毒。好，所以有毒的你去烧了之后，它会有白烟。对，但是天然的就只有那种盐巴般的白色粉末。没错，对，没有味道。所以不要妈妈以为说没关系，我没有刷在锅子里面，我刷锅子外面，那反正不会沾到食物。其实也是很恐怖因为你没有洗干净，火一烧，所以妈妈为什么会得肺癌就是这样，因为烧出来闻到一些有的都是你在闻啊。那还有一个厨房里面很重要的东西是电骂。砧板哦，这个东西也是大家很担心，说用到那种有毒的洗剂去洗的关键啊，因为它就是完全食材会进去，而且一切了它就有缝隙，就跑进去了。哇，那自由姐在这个清这个电骂的时候，也有一些绝招，或者是你在选电骂有一些你的这个美感吗？我们家砧板好多砧板，因为我会剁鸡，你知道会剁鸡的砧板一定要这么厚，一定要木头的。可是它很容易感觉很容易养菌发霉最惨的就是妈妈会拿去刷。所以我后来都会跟我妈说，不准刷砧板。第一，我木头砧板我会常换，我就会用海绵，绝对不用菜瓜布，海绵这样轻轻把它洗干净，然后一定要晾干。但晾干不是靠在墙上，我会把它吊起来，腾空。因为你知道以前我妈妈他们很喜欢把它靠在那个抽油烟机那个或琉璃台的边边。那你知道晚上有时候去，它如果掉下来你会看到什么？很多蟑螂对，你这样用下来的时候，又暗暗又香香，又油油，那个蟑螂最喜欢躲在里面，所以你每次去厨房会觉得怎么有蟑螂味？它都是躲在砧板后面，或者是菜刀的那个放菜刀的架子，最多蟑螂就躲在那边，真的。所以我后来都把菜刀我都把它吊起来，然后砧板我也都把它吊起来悬空。绝对不能把它用靠的密闭的啦，
哦，对我也不建议一擦完就把它放到抽屉，我觉得这样对它也是很潮湿啊。很潮湿。我们家也有3个砧板，就是也是大概就是耳闻这些婆婆妈妈们的建议，就是说这个所有东西要分开生食、熟食。我们家还有一个小宝宝用的那个砧板，这样子是。对，其实我们一定要生熟食分离哈，因为如果没有生熟食分离，其实很容易食物中毒。那砧板呢，其实我觉得最重要就是要好清洗啦。那其实清洗砧板的时候一定要记得，很多婆婆妈妈就切了肉啊、鱼之后，就直接用热水，觉得这样可能会比较干净。砧板你切了东西之后，一定要先用冷水冲，把那个脏物冲掉之后，你再去刷洗它。因为如果你直接用热水，那蛋白质遇热会凝固，会卡在上面，那很容易就是再发霉了。对。哦，那小齐医生，你会给大家怎么样的建议吗？甚至包括就是材质有没有什么样的推荐吗？材质的部分呢，好像现代大家很容易去选比较轻薄的材质，像是塑胶砧板。我看过现在就是有一种像纸一样、像餐垫一样的那一种，那么3、4个这样，对，各种颜色。但是塑胶砧板还是要小心，当它出现刮痕了之后，其实它的塑胶微粒会释放出来。然后，所以它有可能沾染到食物，那我们就会吃进去塑胶微粒。那个塑胶微粒它是算是永久的化合品，所以它进去身体之后，大概要10年，它才可以从尿液排掉。所以如果长期累积这些塑胶微粒，其实还是有可能会危害到我们身体健康，甚至造成不孕，影响这个内分泌的系统。所以一般来说，还是建议，不管是木头还是塑胶，它们只要有刮痕，其实都是建议要丢掉。对。好可怕哦！哇，那多少东西要丢啊！天哪，大家的家里的砧板，你都用到已经有刮痕了，是不是？一定都家里，你去人家家随便看，妈妈都不会几个刮痕都会留着的，大家都很省的。对啊，不行，好像很难说服。对啊，那如果说你已经有刮痕的，其实我觉得那个塑胶砧板一定要记得不要这样剁一剁刮，剁一剁刮。很多人喜欢这样，就剁一剁刮进。其实现在很多调理机，那其实我个人是用玻璃砧板跟不锈钢砧板。对，我没有用过塑胶跟有不锈钢的砧板哦。有，对，现在就是你剁鸡会很恐怖。对，那不能剁，那个真的不能剁。对，我就是都用玻璃的，因为我都只有切菜、切水果，那剩下有一些你可以用调理机，就不用那么麻烦了。是一个方法。真的蛮恐怖的。其实厨房真的很多的细节，所以我们真的要对妈妈们致上崇高的敬意啦。应该说，对所有下厨房、顾厨房的人，真的要非常非常的感恩他们，因为很多细节必须要顾。把关。那最后我们提醒大家一下，今天有这么多的专家嘛，提醒大家一下，厨房清洁最容易被忽略的地方有哪一些？看到算你学到赚到。来，我们先问自由姐。我觉得是厨房的纱窗。哦。厨房，如果你们家的厨房是有窗户的，我们家厨房我当初有留一个很大的窗户，所以说要那个空气流通。对，第一空气流通，第二我觉得洗个碗可以看到外面，好像心情会好一点这样。你的如果有窗户，那个纱窗肯定是黏腻的，油垢啊。对，所以你一定要洗一洗。像我甚至于会2、3天会怎样？我会有一支小牙刷，那我很喜欢用洗碗巾，我就用洗碗巾就轻轻的，你不能用力哦，用力那个纱窗就破了哦，你就是轻轻的刷。你会沾牙膏？牙膏也可以，但是因为你是厨房，所以它都是油，对，它就是油，所以我喜欢洗碗巾，因为洗碗巾我就这样轻轻刷，就是你2、3天刷一次，它其实不太会太黏腻，你不要搞1个礼拜才要去刷，我跟你讲那很难刷，对你就是2、3天的时候轻松的刷一次，然后水一冲，哇，那个纱窗就很干净。谭老师呢？谭老师会给大家什么样的建议？要注意厨房最容易被忽略的地方。好，其实那个刚刚只有讲到纱窗哈，那我们在煮饭的时候都希望那个油烟可以跑出去，可是呢，一定要提醒大家，靠近吸油烟机的那个纱窗的话，那个如果你在开吸油烟机的时候，那个纱窗真的不要开。为什么呢？你一开之后，它的吸力不好，那其实油烟会充斥在里面。还有呢，那个我们的吸油烟机最好常常能够擦干净。为什么呢？那个的干净程度就跟那个煮饭人的肺的干净程度是一样的。如果积太多油垢的话，其实它吸不好，你的那个肺部也很容易受伤害。
没想到都是我们真的没有想到的细节，很厉害耶！好，所以今天呢，我们聚焦在这个厨房里面，婆婆妈妈们最常会接触到，而且你一生绝对难以避免的地方就是厨房。好，总有一天你要遇到的。好，那我们在这个厨房厨具清洁的厨具跟清洁剂部分，我们今天都有很详尽的讨论，所以希望给大家一些灵感，让你改善一下你的生活咯。那最后我们要给你一些小提醒。今天的健康诊疗关键数字是65，为什么呢？我们知道我们会长菌的温度是7到60度，所以呢，饭煮完之后，如果你吃剩的饭，不要一直放在电锅里面保温，因为呢，这样非常容易长仙人掌杆菌。你要记得吃剩的饭把它盛起来，放到冰箱冷冻起来。然后呢，用完之后，电锅里里外外要洗干净，然后电锅的锅盖不要盖起来，要让它通风。所以难怪，因为我最近就是有在煮一些东西嘛，然后就发现，那个大同电锅的旁边啊，都是壁虎，对不对？不是啊，怎么会有壁虎？阿嬷的电锅啊，旁边都是壁虎干啊。天哪！你阿嬷住哪里？很特别。不是啦，是那种锅子的旁边，它有一个小小的铁架。对，那个铁架其实就是让你溃锅盖的。对，旁边那个凸起来那个，它不是那个把手，它是有一个凸出来的小让你把它小的铁扣在旁边。铁的那个你不知道，就一边而已，一边的那个扶手，那个东西就是让你溃锅盖的，阴干的。那个电子锅煮完饭，后面有一个滴水的那个小盘子，那个要拿起来洗耶。你们都不知道那边有个小杯子会挤水，然后会黏。其实有时候你电锅那个电子锅旁边会臭臭的，就是那边呢。而且那个水蒸气会上去，所以那上面能拆的都要拆下来洗。哇！不然其实那个淀粉，其实电锅会越煮越臭，会有一个潮湿的霉味、酸味。我真的很想当自由姐家的小孩，我觉得他是不是不收了？他不收了？他不收男的，可能会收女的。好吧，恭喜我们！等一下再跟我的干妈多学几招哈，一起跟油腻腻的厨房，今天应该可以成功的说拜拜。赶快去试试看我们的一些小配包。好，今天太忙没关系，我们可以陆陆续续的来是帮你变得健康，吃的又很安全。恭喜今天健康零距离全方位的曼娜拉今天健康。本节目由金科生物面膜冠名赞助播出。